箴言第二十六天，每日亲近神，唯喜爱耶和华的律法，昼夜思想，这人变为有福。祝福你，每日亲近神，神赐给智慧、平安和喜乐。这圣经能使你因信基督耶稣有得救的智慧。祝福你，每日亲近神，讨神的喜悦。箴言二十三章一到三十五节，酒肉人身。你若与官长坐席，要留意在你面前的是谁。你若是贪食的，就当拿刀放在喉咙上，不可贪恋他的美食，因为是哄人的食物。不要劳碌求富，修长自己的聪明。你岂要定睛在虚无的钱财上吗？因钱财必长翅膀，如鹰向天飞去。不要吃恶眼人的饭，也不要贪他的美味，因为他心怎样思量，他为人就是怎样。他虽对你说请吃请喝，他的心却与你相背。你所吃的那点食物必吐出来，你所说的甘美言语也必落空。你不要说话给愚昧人听，因他必藐视你智慧的言语。不可挪移古时的地界，也不可侵入孤儿的田地，因他们的救赎主大有能力，他必向你为他们辩屈。你要留心领受训诲，侧耳听从知识的言语，不可不管教孩童。你用杖打他，他必不至于死。你要用杖打他，就可以救他的灵魂免下阴间。我儿，你心若存智慧，我的心也甚欢喜。你的嘴若说正直话，我的心肠也必快乐。你心中不要嫉妒罪人，只要终日敬畏耶和华，因为至终必有善报，你的指望也不至断绝。我儿，你当听，当存智慧，好在正道上引导你的心。好饮酒的，好吃肉的，不要与他们来往，因为好酒贪食的必致贫穷，好睡觉的必穿破烂衣服。你要听从生你的父亲，你母亲老了也不可藐视他。你当买真理，就是智慧、训诲和聪明也都不可卖。一人的父亲必大得快乐，人生智慧的儿子必因他欢喜。你要使父母欢喜，使生你的快乐。我儿，要将你的心归我，你的眼目也要喜悦我的道路。妓女是深坑，外女是窄井，她埋伏好像强盗，她使人中多有奸诈的。谁有祸患，谁有忧愁，谁有争斗，谁有哀叹，谁无故受伤，谁眼目红赤，就是那流连饮酒，常去寻找调和酒的人。酒发红，在杯中闪烁，你不可观看。虽然下咽舒畅，终究是咬你如蛇，刺你如毒蛇。你眼必看见异怪的事，你心必发出乖谬的话。你必像躺在海中，或像卧在桅杆上。你必说，人打我，我却未受伤，人鞭打我，我竟不觉得。我几时清醒，我仍去寻酒。
箴言虽然是神所赐予犹太人的智慧语录，但是其中所描写的社会关系景况实在是超越时空，也是现今社会的真实写照。许多人白天在公司行号工作，晚上却又在餐厅和酒店上另一种形式的班，而在正常管道下不能解决的问题，往往在饮食酒肉之间却能达成协议，许许多多的弊端就此产生。箴言严厉警告我们，不可贪恋别人的美食，因为是哄人的食物，不要吃恶眼人的饭，也不要贪他的美味，因为他心怎样思量，他为人就是怎样。他虽对你说请吃请喝，他的心却与你相背。即使大家同桌吃饭，当中却有人胸怀诡诈，彼此分享美食只是为了得到更大的利益。在各种应酬的场合中，愿神赐给我们分辨的智慧，保守我们不遇见试探，并能避免做出错误的决定。另外，箴言也向我们提到，生活习惯会影响一个人的境遇。好酒贪食的必致贫穷，好睡觉的必穿破烂衣服。犹太人看不起贪食好酒之人，耶稣基督甚至也因为和税吏吃饭，以致被污蔑为贪食好酒的人。由此可见，严谨的饮食起居是犹太人基本的生活态度。亲爱的弟兄姐妹，我们千万不要以为饮食只是一件小事。事实上，当一个人顺从自己的口腹之欲，就代表他无法节制，生活过得松散随便，最终必然要承受负面的结果。最后，箴言提醒我们，饮酒会严重影响身体与情绪。谁有祸患，谁有忧愁，谁有争斗，谁有哀叹，谁无故受伤，谁眼目红赤，就是那流连饮酒，常去寻找调和酒的人。饮酒之所以让人沉迷，是因为它可以带领人脱离真实，进入幻境，逃避痛苦。愿神帮助我们能够坚定依靠他，面对生命中所有的困难，并为沉迷于酒精中的人祷告。主啊，求你帮助我，因着信靠你的权柄而愿意拥抱真实，不躲藏在各样的虚幻中。求你赐给我力量，认真生活，好能回应你的爱。奉主的名求，阿们。导读神的话，罗马书13:13-14，行事为人要端正，好像行在白昼，不可荒宴醉酒，不可好色邪荡，不可增进嫉妒，总要披戴主耶稣基督，不要为肉体安排去放纵私欲。阿们。是的，天父，我们都知道酒如毒蛇，醉酒的人他们所得的就是祸患，就是忧愁，就是争斗，就是哀叹，他们会失去身体的健康。让我们行事端正，不嫉妒，我们不好色，也不醉酒，因为知道一人必有善有善报，恶人只有死亡。阿们。是的，耶稣，我们要行事为人要端正，好像行在白昼。是的，耶稣，因为你是光明，你就是那光。当我们行事为人端正的时候，就是在耶稣你的光中而行。我们赞美你。阿们。主耶稣，我们求你保守我们的心，因为我们的心怎样思量，我们为人就是怎样。是的，
我们要过敬虔的生活，Amen。 我们要等候主基督的快来，Amen。 我们要弃绝除掉那些污秽肮脏的行为，Amen。 我们要穿上公义的盔甲来披戴耶稣基督，成为新人。阿门。是的，耶稣，我们要披戴你成为新人，我们要住在耶稣的里面。是的，主耶稣，我们要住在你的里面，我们要把你披在我们的身上。Amen。 主，我们不为肉体做任何的安排去放纵私欲，我们感谢赞美你。这是我们诚心合意的祷告，奉主耶稣基督圣名求，阿门。耶和华，你的话安定在天，直到永远。愿神祝福我们。